欧阳娜娜三年狂赚9000万，放弃音乐学院。她坦言进演艺圈一切都变了，感叹自己活该。欧阳娜娜是欧阳龙与傅娟的爱女，从小到大就人缘极好的她深受大家喜爱，甚至远赴国外修炼大提琴，是个才华十足的美少女。之后她探演艺圈，接下了许多广告与代言，靠着努力口袋赚得饱饱。近日她更赴美色，在众多大咖艺人面前拉大提琴演奏 C.I.O. Again， 获得众多喝彩，为台湾争光。小时候的欧阳娜娜白白胖胖的样子相当可爱，最喜欢围绕在姐姐欧阳妮妮身旁玩闹，天真的笑容就像天使一样。她下面还有个妹妹欧阳弟弟，她也担任子子的角色分担照顾，三姊妹的感情相当的好，长大后的她们站在一起就像是一幅画一样。欧阳娜娜2000年出生于台北艺术世家，可以说她很幸运，有爱自己的爸爸妈妈和姐姐欧阳妮妮，小自己4岁的妹妹欧阳弟弟，很是幸福。家庭背景也很惊人，就是豪门公主了。父亲为台湾昔日一线演员、节目制作人，现为台湾政治人物，妈妈是台湾资深艺人傅娟，姑姑是著名歌星欧阳菲菲。她4岁跟父母参加《康熙来了》，肉嘟嘟的小脸蛋，圆圆的大眼睛，真是超能超可爱。因为有筑高的起点，他比同龄的孩子更努力。4岁开始上音乐欣赏课，5岁半学习钢琴，6岁学习大提琴。那时候练琴8小时的他，不免让人心疼，他还只是个孩子呀，却有着极强的自制力。为了有力气拉大提琴，他还要锻炼，每天早晨5点半起床慢跑。最令人惊讶的是，他只用3个月学完了姐姐欧阳妮妮3年的课程。11岁时，娜娜赢得全台大提琴比赛冠军，并以特优第一名被保送进入台湾师大附中音乐班。同年，欧阳娜娜在台湾举行4场巡回音乐会，并创下最年轻在两厅院演出的独奏家。12岁时举办 Only a 9/2012 欧阳娜娜大提琴独奏会，成为台湾国家演奏厅有史以来年纪最小的演奏家。13岁，他便以大提琴最小年纪考取世界著名的顶尖音乐学校美国科蒂斯音乐学院，据说全世界只招160人，而且原则上不收17岁以下的学生。他的音乐才华让人佩服，或许是音乐让他魅力四射。他的人生到此已经够让人羡慕的了，他年纪轻轻就已经非常人能及，可偏偏由此轨迹发生了变化。从科蒂斯音乐学院毕业需要9年，可他只修了2年便休学了，向娱乐圈进军。
出演电影《北京爱情故事》破风电视剧是。尚先生参加真人秀综艺节目《偶像来了》快乐大本营演员的诞生王牌对王牌录制。三年就收入9000万。娜娜也会举办音乐会，可是离音乐的道路越来越远了，音乐光环褪去了。剩下的只是被人吐槽的演技和一些叹息，好多人都为他放弃在美国学习深造而惋惜，当然他也迷茫过，坦诚自己也迷失方向。一次接受采访时被问及演技差的感受，娜娜回应道，说难听讲就是自己活该，这是我自己选的吗？虽然娜娜进军了娱乐圈，但是对于大提琴的喜爱依然不减，每个人都曾经彷徨过，娜娜也是面临这年纪的阶段，相信娜娜会自己人生做最好的选择，期待我们看见更好的欧阳娜娜。